这只不适合您。我只是想看看，这不是普通玉镯，是老玉件，包浆皮壳都讲究，不能随便碰。我知道，阿姨，我们锦和古董行做的是高端老件儿，不是外面那种旅游纪念品。我不是来碰坏东西的。你要是真想买个镯子戴，门口左边有平价仿古区，便宜也不丢人。这话说的也太直了吧！静怡这些年太忙了，生日也没好好过一次。我这个当妈的，总得给她买件像样的礼物。妈，我今晚又要加班，饭你别等我了。你生日也忙啊，回来吃口面都不行。真走不开。对了，卡我放你包里了，你缺什么就买，别总舍不得。妈不缺钱，你自己在外面才要用钱。妈，收着，等我忙完一定回去陪你吃饭。你总说忙，那妈就给你挑个你能戴在身上的。我不是来看热闹的，我要买。买？您知道这只多少钱吗？这柜子里随便一件都够普通人忙好几年。哎，他不会真要买吧？这是我女儿给我的卡。您女儿给的？嗯。您女儿挺有本事啊。你刷一下就知道了。现在什么塑料片都敢拿出来装阔了。这不是假卡。是不是假的？您说了可不算。来我们店里看老玉，看半天不买，拿张不知道从哪儿来的卡出来撑面子。我没有撑面子。那您买得起吗？别！他怎么把人家卡折了？防止你们这种人拿假卡骗东西。你干什么？我是在维护店里秩序。这里是锦和古董行，不是什么人都能随便进来试老玉的地方。东西少了坏了，你负责得起吗？我没有骗，我真的要买。买得起的人不会穿成这样。您这双手还是别碰老玉了，万一蹭坏包浆，您赔不起。卡都让人折了，不会真是假的吧？妈，以后想买什么就买，不用替我省。我什么都不缺，你自己留着。您不是不缺，您是总舍不得。好，妈收着。把卡还给我。断都断了，还要什么？那是我女儿给我的。那您让您女儿再给一张呗。想买便宜的去门口左边，不买就别站着挡客人。你不是不明白，你只是觉得我不配。妈，怎么了？令姨，妈在锦和古董行。沈总，泰岳的人已经到会场了，今天谈第2轮收购框架，不能迟到。妈，您慢慢说。妈本来想给你买一只古玉镯，他们说我买不起，不让我看，还把你给妈的卡折断了。谁折的？还真叫人啊！电话给我，我跟他说。你别碰我！阿姨，别演了，你女儿来了也没用。这里是锦和古董行，不是什么人都能撒野的地方。妈，别动。令姨，算了，妈没事。你别来了。你不是还有会议吗？沈总，泰岳又催了，霍廷州的人也到了。您现在走，今天这局可能就黄了。黄就黄。沈总，千万级的项目没有我妈重要。令姨，妈，站在那里，别跟他们吵。这次别忍。怎么，你女儿真要来？她女儿不会真是什么大人物吧？大人物，真有钱，还能让亲妈穿成这样。本来想给令姨一个惊喜。别看了，看再久她也不是你的。我女儿让我别忍。沈总，泰岳的会议已经退后了。把锦和古董行的控股方调出来，债权方也要，门店租约全部调出来。锦和这条线，我们刚摸到债权资料，现在贸然碰它，可能会惊动泰岳。正好。
锦河的控股方已经查到，门店租约还有4个月到期，债权结构也有问题。库存鉴定记录也要，叫法务，叫风控，叫尽调，全部到场。您要直接动锦河？我什么都不缺，你自己留着。您不是不缺，您是总舍不得。那张卡是我亲手给我妈的底气，他们折断的不只是一张卡。那您今天准备怎么处理？今天我不是来吵架的，我是来让锦河明白，有些东西折断了，就得一寸一寸赔回来。这镇长来找人的吧？你们找谁？令姨，疼不疼？没事儿，就是碰了一下。怎么碰的？撞到，刚才躲了一下，撞到柜角了。你就是他女儿？谁折的？我折的，怎么了？令姨，算了，我们回去吧。妈，他折了你的卡。妈知道。他还碰伤了你的手，他当着这么多人的面羞辱你。妈不是怕他们，妈是怕你吃亏。你为什么受了委屈还总说没关系？现在我才明白，你怕每一次争执最后都会落到我身上。今天不走。今天我来说，锦河卖的是高端老件，不是什么人都能随便上手的。他上手了吗？他一直站在这里看，影响我们接待客人，所以你就折他的卡。我怀疑那是假卡。你刷了吗？没有。核战了吗？没有。报警了吗？也没有。什么都没查就把人家的卡折了？没刷，没核验，也没报警，你凭什么折？你们锦河的规矩是看客人的穿着判断银行卡真假。你少给我扣帽子！我是在维护店里的秩序，靠折断顾客的银行卡维护秩序。他这种人一看就不是来买东西的。他是哪种人？衣服旧一点就是买不起，手上有茧就不配看老妪，说话小声一点就能任你欺负。你别在这里吓唬人，锦河古董行不是你想闹就能闹的地方。沈总，太岳那边已经催了3次，霍廷铮的人已经到了会场，再不过去，项目框架可能谈不成了。让他们等。可这个项目……听不懂。明白。就算你有点身份，也得讲道理。影响你母亲刚才情绪激动，影响其他客人，我们处理一下，有问题吗？有。你刚才的话再说一遍。你拍什么？谁允许你拍了？敢做不敢让人看，你这是侵犯隐私。你折卡的时候怎么没想到别人的权利？刚才欺负老人那么硬气，现在倒怕被拍了。叫你们负责人出来。30秒。他不出来，我就亲自请。我们负责人不是谁想见就能见的。可以，报警。令姨，通知法务过来，再联系市场监管和消费者协会。申请保全店内监控，今天所有接待记录、柜台登记、付款沟通记录，一个都不能漏。你有必要闹这么大吗？不就是一张卡？不就是这张卡是我给我妈的。你折的不是一张塑料片，是她忍了半辈子，好不容易才敢拿出来的一点底气。
邵总，我是锦和古董行负责人邵云莹。刚才的事儿我听说了，下面的人年轻，说话不知豪重，让你母亲不舒服了，我替她道歉。卡的损失我们会赔。您要是真喜欢这只玉镯，我可以亲自安排人接待。今天这件事就当是个误会。误会？是服务误会。那这道伤也是误会？是他自己撞的，我根本没碰他。店里有没有监控？有，但涉及客人隐私，不方便随便调取。我没让你现在调，我说的是先封存。沈小姐，你这就有点过了。那邵总就对着镜头说，锦和古董行折断顾客银行卡是正常服务流程。沈总，锦和古董行的法人、租约和部分抵押资料查到了。你到底是谁？明恒资本，沈令仪。邵总，明恒最近一直在查经营异常的古董行和旧藏平台，锦和也在边缘名单里。锦和现金流吃紧，部分库存账目模糊。沈总原本还没决定要不要正式介入。邵总，我不知道他是。沈总，今天的确是我们接待不周，我可以让他道歉，卡也会照价赔偿。您母亲看中的这只玉镯，我亲自为您介绍。邵总是不是误会了？我母亲不是来求你们介绍东西的，她是顾客。顾客走进店里，看中东西，提出购买，你们的人不刷卡，不核验，也不报警，只凭他穿的普通，手上有茧，就认定他买不起，甚至折断他的银行卡。我只是觉得那张卡不像真的，真假轮不到你用手折。验卡有机器，怀疑有问题可以报警。道歉。对不起。听不见。李女士，对不起，我不该看不起您，更不该折断您的卡。你该道歉的不只是因为他身份高，就算我女儿不是沈令仪，你也不能这样欺负人。妈，说得对。这只镯子您还要吗？先让折卡的人为他做过的事付出代价。至于锦和古董行的账，我们等会儿再算。沈总，话也不能这么说。古董行和普通商场不同，老物件本来就得谨慎。我们每天接待的人多，防范心，下面的人有防范心，也是为了保护店里的藏品。保护藏品，就可以折断客人的银行卡。那张卡真是咱们的人折的，这哪是接待不周，这分明是在赶人。你们保护的到底是藏品，还是你们自以为高人一等的体面？令仪，妈，您先去旁边坐一会儿，我没事，我就在这里陪着你。您不用说话，今天所有的话我来说。原来我的女儿早就长大了。沈总，法务已经在路上。锦和古董行现在的门店法人不是邵总本人，而是一家叫云岚旧藏管理的公司。门店租约还剩1年半。
库存登记和抵押记录也有异常。沈总，你这是要查我的店？不是我要查，是你们的人把我请到这里来的。沈总，您是明回资本的人，应该知道商业有商业的规矩。今天如果只是您母亲受了委屈，我可以赔礼，可以补偿，也可以换人接待。可您一上来就查法人、查租约、查抵押，不合适吧？合不合适，要看景和经不经得起查。邵总，周燕，继续说。锦和古董行3个月前做过一次门店收益权质押。够了。表面上的债权方是云城融信，但资金穿透之后，他和泰岳体系有资金往来。泰岳，妈为什么会对这个名字有反应？这里不是问母亲的地方，先把锦和的事解决。邵总，锦和古董行原本就在明锐资本的问题资产观察名单里，所以你早就在查我。准确的说，是锦和值得被查。库存证书异常，门店现金流紧张，收益权抵押，供应链付款延迟。任何一家资产管理公司看到这些，都不会当作正常经营。既然在观察名单里，为什么偏偏今天动手？原本排在下周，不是今天。只不过你的人帮我把时间提前了。邵总，我不知道他是明恒资本的沈总，我真的不知道。闭嘴！沈总，锦和就算有经营压力，也不是谁想碰就能碰的。我知道，所以我不碰。什么意思？我收。你说什么？我正式向锦和古董行发起收购意向。沈令仪，你拿你母亲受委屈的事逼我卖店？不是逼，是给你一个机会，把锦和摆到桌面上谈。你以为买古董行是买菜？库存、授权、鉴定证书、寄售合同、旧藏来源，哪一条不能拖死尽掉？你有这个胃口吗？有没有？谈了才知道。我要是不卖呢？那今天的事儿就按今天的事儿办，报警投诉，监控保战，接待记录留档，再加一份公开道歉。你还要做什么？明恒资本会按正常流程启动对锦和古董行相关资产的尽调关注。你要查锦和，只是正常流程，库存真假、证书来源、债务结构、寄售合同，还有泰岳那条线，一旦明恒进场，就全藏不住了。我不该让他在前台待这么久，更不该小看那个穿旧外套的女人。沈总，收购不是站在店里说几句话就能定的。你真想谈，明天带正式报价和资金证明来，可以。但今天的账，今天结。你还想怎样？他折了我妈的卡，道歉。我又不是故意的。你不是故意。你是习惯了。你什么意思？习惯看衣服说话，习惯拿穷富分人，习惯把别人的退让当成你踩下去的理由。今天我不跟你讲习惯，我只讲结果。邵总，不让他道歉，沈凌莹绝不会收手。可一旦道歉，就等于锦和承认今天做错了。邵总，他们还在等你的答复。
邵总，太岳那边来电话了。谁？霍总身边的蒋策。锦河这边才刚起风，太岳就闻到味道了。邵总，看来这家店比我想的还值得收。邵总，还接不接？接。沈总，这是我的电话，我知道，所以我只是建议。蒋助理，邵总，锦河那边怎么回事？明恒资本为什么在你店里？只是出了一点接待纠纷，我会处理。少不朱林，霍总让你先稳住，不要谈转让。锦河不是比我想的值得收，是比你想的更怕被收。沈总，商业玩笑开到这里就够了。锦河不是路边小店，我们有供应链，有寄售客户，还有受限安排。你一句收购就想让我把所有资料摊开，不觉得太急了吗？我不急，急的应该是你们。这道暗纹20年前就有。妈，你见过这只镯子？令姨，我没事。妈，你现在不愿意说，我不逼你，但我一定会查清楚。沈总，风控组又查到了一些东西。说。不用逼着邵总。锦河目前有3类债务：第一，门店押金和延迟租金；第二，寄收藏品回款延迟；第三，3个月前通过云城融信做的收益权质押。这些只是正常经营周转，正常周转会让太岳的人亲自打电话阻止你卖店。云城融信表面上是独立债权方，但穿透资金来源后，其中2层资金都来自太岳旗下的旧藏供应链的股东，却通过不是受限、供货和收益权质押卡住了锦河的现金流。也就是说，锦河表面姓邵，实际上已经被太岳掐住了脖子。沈总，话别说得太满。还有库存问题。什么问题？锦河近半年入库的几批古玉证书几乎都出自同一家机构——燕恒鉴定中心。部分证书存在跳号和重复登记。邵总，你好像很怕这个名字。古董行找鉴定中心出证书，不是很正常吗？出证书正常，跳号重号不正常。你们现在查到的只是零散信息，没有完整证据之前，最好不要乱说。所以我要尽调。锦河还没同意被收购，你可以不同意，但你刚才也听见了，泰沃已经不同意你卖。你跟我谈，至少还是锦河的负责人在谈。你只听泰沃的，那锦河就不是你的店。总有一天，我会让锦河在云城站稳。邵老板，这批旧藏做得漂亮，下次我还找你。签了这笔授信，货源、客户、资金，太岳都能给你。只要锦河能做大，这一步值得。这些编号不对，货照收，证书照签，锦河能有今天，靠的是谁？邵总不会忘了吧？沈总，你不了解古董行，我不需要一开始就了解。账会告诉我，合同会告诉我，库存也会告诉我，有些账不是你想翻就能翻的。锦河不是一间孤店，你碰锦河就等于碰泰茂整条旧藏链。你真以为泰茂会让你轻轻松松查下去？他们越不让我查，越说明这里面有东西。邵总，我真不知道事情会闹这么大，我只是折了一张卡，怎么会牵出太岳和收购？你该道歉，也该赔偿，但现在这已经不是最重要的事。邵总，蒋助理说他已经在来的路上了。沈总，今天的事到此为止。你说到此为止，折卡的事儿我让他道歉，卡我们赔。李女士受了惊，锦河也会补偿，但收购今天不谈。
因为太岳的人要来了，因为商业谈判需要流程。明天上午带正式意向书和资金证明过来，我们再谈。令言，太岳的人马上就到了，我们先走吧。妈，你怕的不是锦和，对吗？有些门关了20年，就别再打开了。蒋助理到了，沈总，明天再谈。好，收购明天谈。但今天的账，现在结。道歉，道歉。对不起，说清楚。我不该折您的卡，也不该说您买不起，不配碰老玉。妈，您接受吗？我不接受。你不是因为做错了才道歉，是因为我女儿来了才肯道歉。这种道歉补不上你刚才当众给我的难堪。沈总，晚上好。太岳集团的人，蒋策。太岳的人来得真快。霍总听说沈总临时离席，跑来锦和古董行，还以为出了什么大事。确实是大事。店员失礼，锦和会赔。沈总这么忙，何必为了这种小事耽误正事？小事。霍总让我带句话，锦和古董行只是链条里的一个点，沈总最好别碰太深。这是提醒，还是警告？看沈总怎么理解。那我也送霍廷舟一句话，别拿警告包装成善意。锦和，我明天会正式发起收购意向，库存、证书、授信、债权我都会查。沈总，锦和不接受收购。你们越急着拦我，越说明这家店后面藏着东西。而我最擅长的，就是把藏起来的东西一层一层挖出来。保存锦和所有监控和接待记录。收购意向书明早送到沈总桌上。妈，卡我让人重新补。不是卡的事儿。你今天不该为了我耽误那么重要的会议。会议可以再谈。太岳，可太岳不是普通公司。您知道太岳？云城做古董、旧藏、玉器这一行的，谁不知道太岳？妈，你以前是不是也做过古玉设计？不算。那算什么？年轻的时候轻描淡写帮人画过几张图。只是几张图？说。沈总，刚才有人给您的私人号码发了一条短信。双月，谁告诉你的？所以，真的有双月。烈仙，不要查。为什么？不要查。元秀，妈，双月到底是谁的？妈，双月到底是什么？一件旧东西。谁的旧东西？
过去的东西和太岳有关。你别问了。对不起，您不用跟我道歉。那不是你该碰的东西。是不是和太岳有关？是不是有人拿双月害过您？短信不是空穴来风，锦和不是偶然，太岳的阻拦也不是普通的商业行动。双月这2个字，就是打开母亲20年旧事的钥匙。令姨，妈今天已经让你出了1次头，够了。不够，你不知道他们是什么人，所以我才要查。查出来不一定是好事。可是不查，您就要继续怕他们。我只是想知道，到底是谁把您逼成今天这样？过去就过去了，没有过去。今天他们折您的卡，是因为他们觉得您可以被欺负。20年前，他们让您闭嘴，也是因为他们觉得您可以被欺负。如果这2件事背后是同一批人，我更不能当没看见。令言，你会受伤的。我已经不是小时候那个只能躲在门后的孩子了，现在换我站在您前面。妈妈，令姨，别怕，我现在不能说。为什么？不是不想说，是我不知道该从哪里说起。好，那您先不说。查这个号码。明白。不要只查实名，短信通道、平台注册、投流记录全都查。再查他和锦和太岳、延恒鉴定中心有没有交集。锦和最近出问题的证书，很多都来自燕恒。这个名字也许不是第一次出现。母亲认识燕恒，我没有查错方向。我会把建恒近20年的股东、鉴定师和合作记录全部过遍，重点查20年前。令姨，您不想说，我不逼您，但该查的我不会停。他们不会让你查下去的。那就让他们来拦。20年了，他们还是不肯放过。妈，您刚才说什么？没什么，不是母亲不想说，是她怕旧事重新扑过来，她更怕我被一起拖进泥里。可惜这次我不打算退，既然有人主动把门推开，那就别怪我进去。锦和古董行、太岳集团、建恒鉴定中心，还有母亲20年前突然离开古玉圈的旧事。沈总，短信通道查到了。说，号码是虚拟的，注册信息也是假的，但短信走的是一家商业营销服务生的通道。这家公司，我们之前调查太岳舆论投放时见过。太岳？目前只能确定双方有业务交集，还不能直接证明这条短信就是太岳发的。够了，够了。他们不敢直接露面，却故意把双月推到我面前，说明这个名字不是普通旧案，也可能是有人想借我们对付太岳。无论是谁，都说明他们急了。继续追短信源头。另外，查清晋恒鉴定中心20年前接手过的所有古玉，包括已经失踪和损毁的藏品，尤其是失踪的。太岳，最好别让我查到你们头上。通知太岳正式下场。锦恒鉴定中心那边，我们初步翻了锦和近半年的证书编号，确实有重复和跳号，还有几份证书对应藏品的入库时间和出证时间对不上。对不上多久？有的藏品还没入库，证书就先出了。东西都没见着，证书怎么先出来了？
除非这些证书根本不是为某一件藏品出的，而是提前给一批货准备好的，还真是老毛病。沈总，你以前见过这种手段？建恒，继续查，燕恒20年前的负责人是谁？当年和泰岳有没有合作？全部给我翻出来。重点查哪些项目？古玉展、旧藏设计展，还有工艺复原项目。明白。怎么了？霍廷洲的秘书发来会议邀约。什么时候？现在不是见面，是电话会议。霍廷洲本人来得比我想的快。接。沈总，霍总这么晚还关心我，倒是难得。沈总今天临时离席，把泰岳的人晾在会议室，又跑去锦和古董行，我想不注意都难。所以霍总现在打来是问责？不是，是提醒。泰岳的人都喜欢这么说话，明明是警告，偏要说成提醒。锦和的店员失礼可以赔，你母亲受到惊吓也可以补偿。沈总想要一个体面的说法，泰岳不会拦。泰岳不会拦。锦和与泰岳有业务往来，我关心一下不奇怪。只关心业务。沈总想说什么？双月。霍总，看来这个名字你不陌生。云城旧藏圈里20年前有过不少作品，沈总突然提一个旧名字，我不知道你是什么意思。我也想知道，有人发短信给我，让我问我母亲当的双月是谁的。那你应该问你母亲。我会问，但我也想问泰岳。问什么？20年前，双月的样稿有没有进过泰岳？泰岳什么时候接触的样稿？谁做的鉴定？谁签的授权？谁出的权属意见？这些资料现在还在不在你们档案室？沈总，你这是把一次门店冲突往旧案上扯。不。是你们把旧案送到了我面前。霍廷洲认识双月。沈总，做生意最忌讳被情绪牵着走。霍总放心，我现在很冷静。冷静的人不会因为母亲受点委屈就临时改道去收一家古董行。他不是受点委屈，他被你们的合作门店羞辱，被折断银行卡，还被碰伤了手。霍总如果觉得这只是点委屈，那泰岳这些年所谓的体面也不过如此。沈令仪，锦和不是你想收就能收的，所以我走流程。流程也要有人配合。锦和配不配合是邵云兰的事，他配合不了。锦和的授信、供货、寄售合同都不是他一个人说了算，你碰进去，只会发现后面每一步都有人等着你。霍总这是承认锦和背后有泰岳？我承认泰岳有业务风险控制权。那就把合同拿出来。授信合同、供货合同、担保条款、收益权质押文件，明天尽调，我全部都要看。沈总，你不觉得自己太急了吗？不急。20年都过去了，我不差这一天。沈总已经确定，锦和今天的事和双月旧案有关。你母亲安定生活了这么多年，她是安静，还是被你们逼得不敢说话？沈总，话不要说得太满。那你把资料给我。有些旧资料已经没有查的价值。是没有价值，还是不能见光？你继续查下去，伤到的不一定是泰岳。你想说会伤到我妈？霍廷洲，你们是不是都以为只要把我妈搬出来，我就会退？我只是提醒你，旧事一旦翻出来，没人能保证它会以你想要的方式结束。我不需要他按我想要的方式结束，我只要他按真相结束。真相有时候没那么重要。对你们来说当然不重要，因为你们从来不是被踩碎的那个人。沈令仪，明天锦和的收购谈判，泰岳会派人到场。欢迎。你未必欢迎得起。那就试试。霍廷洲亲自下场，说明锦和确实非常敏感。越敏感，越说明我们太对了方向。明天泰岳如果以授信方身份卡住转让，锦和的合同、货源、资金都动不了，我们会很被动。我知道。那明天的谈判照常进行。我倒要看看20年前的真相究竟是谁不敢让它见光。所以明天不是单纯谈收购，那谈什么？谈他们为什么不让收。锦和只是入口，
太岳越蓝，越说明入口后面藏着东西。明天怎么准备？2套方案。您说。第1套走正常商业收购流程，报价、资金证明、债务承接方案、库存审计条款全部备齐。第2套呢？查旧案。从哪里查？燕恒鉴定中心。锦和现在的假证书和20年前的双月，很可能都绕不开它。还有呢？调太岳20年前所有古玉展资料。明白。再查沈怀远。沈总，那是您父亲。当年我妈离开古玉圈，她不可能不知道。如果双月真的牵扯到太岳，那他也未必干净。我马上安排。所有线都指向20年前。令仪，你会受伤的。你已经替他们疼了20年，这次不算了。你们越不想让我碰，我越要把这扇门打开。小心，等我回来。沈总，邵总已经在里面等您了。收购材料和风险预案都在这里。今天看的不是锦和卖不卖，是太岳到底在怕什么。沈总，来得很准时。谈生意我一向准时。看来沈总准备得很充分。邵总昨天说收购不是几句话的事儿，我当然要认真。正式收购意向书、资金证明、债务承接框架、库存审计条款，还有消费者风险处理预案。你的条件很重，锦和的问题也不轻。合规债务由民恒承担，问题库存单独审计，假证书造成的消费者损失由专项基金先行垫付，再向责任方追究。哼，你这是收购还是接管？区别只在于邵总愿不愿意配合。我要是不愿意呢？那我会把锦和列入民恒资本公开风险观察名单。沈令仪，你在逼我，我是在给你选择。第一，跟民恒谈，锦和还有机会干净落地。第二，继续被太岳卡着，等他们把所有问题都推到你身上。霍总的意思，锦和暂缓转让。我的店什么时候轮到太岳决定卖不卖？库存不许动，证书不许外查，对外统一口径，就说昨天只是门店接待误会。真出了事，太岳会出面吗？邵总只要管好锦和，就不会出事。真爆了雷，他们只会说是锦和私下违规。你想查锦和，我能理解，但你想借锦和碰太岳，没那么容易。邵总这句话是替自己说，还是替太岳说？我是在提醒你。昨天霍廷洲也这么说，你们都喜欢提醒我，那你听进去了吗？听进去了。所以我今天带了更多文件。邵总，太岳的人到了。来得正好。沈总准备得很齐。太岳来的也很准。霍总让我转告邵总，锦和目前涉及泰沃供应链受限，重大资产转让必须提前通知授信方，并通过风险审查。锦和是我的资产。当然，但锦和用过泰沃体系的授信额度，部分库存也对应泰沃旧藏平台的供货合同。按照协议，重大经营变动必须经过泰沃确认。既然提到协议，那就把完整授信合同、供货合同、担保条款和收益权质押文件全拿出来。这些不是沈总现在该看的。你阻止锦和转让，
却不让我看阻止依据。太旺到底是怕我买，还是怕我查？沈总，你把商业问题说得太难听了。把合同拿出来，我就按商业问题谈。合同涉及商业机密，锦和涉及收购尽调，可锦和还没有同意被收购。邵总，你同意吗？我同意初步接触，邵总，只是初步接触，不代表最终交易。足够了。霍总说了，锦和今天不能谈转让。蒋助理，我说过，锦和是我的资产，但风险不是你一个人的风险。沈总，霍总还让我带一句话。说。霍总说，林静书女士当年的认错书还在太岳档案室，有些旧事，沈总最好别再往前翻。林女士现在还能安静生活，是因为大家都没把那份东西拿出来。你拿我妈威胁我。我只是传话。传谁的话？霍总。霍廷洲倒是懂规矩，昨天说是提醒，今天就拿认错书吓人。沈总，当年的事一旦重新翻出来，受伤的不一定只有泰沃，你母亲签过字，这是事实。他为什么签？他签的是什么？在什么情况下签的？谁逼他签？谁做的鉴定？又是谁把这份文件送进太尉档案？这些话没有证据，最好不要乱说。这份影印件只是给沈总看。放开！你带到我面前的东西就是证据，你不想让我留，就不该把它拿出来。20年前，燕恒鉴定中心太岳集团旧藏事业部，原来就是这张纸。霍总说你现在停还来得及。回去告诉霍廷超，明天上午10点，收购报价照旧。太尉要审，就把合同拿出来审。还有这份认错书，我会查它从哪儿来，谁保管，谁复印，又是谁让你今天拿到我面前？沈总，你真的不怕伤到你母亲？我怕，所以我更要查。因为他已经被这张纸伤了20年，他们还想用这张纸再逼林静薇第一次头。这一次，他们按不下去。沈总，霍总今晚想见你。他昨天也想见。这次不一样。哪里不一样？他手里还有你父亲知道的东西。沈怀莹，今晚见不见，由你。沈总，你现在还要买锦和？买，他们越不让你碰，你就越要碰。对。他们越不让我碰，越说明林锦和后面藏着我妈当年被逼低头的真相。邵总，明天10点，你准备好账，也准备好告诉我，锦和到底替太旺藏了多少东西？令仪，妈，你怎么还没睡？他们今天是不是拿东西给你看了？是认错书，对吗？是，蒋策带来的。20年了，我以为他们早就忘了。
他们没忘。是啊，怎么会忘呢？能拿来压人的东西，他们怎么会舍得忘？妈，令仪，你不是一直想知道我当年为什么离开古玉圈吗？那年我做了一套古玉组合设计，它不是普通玉镯，也不是单件摆设，它是4件一组。外面看是玉镯、佩环、压琴和小扣，可4件合起来就是一个完整的结构。我那时候年轻，总觉得自己还能做出一点不一样的东西。我想让人看见，古玉不只能摆在柜子里，老工艺和新结构也能真正合在一起。双月最特别的地方是什么？双月的外形并不复杂，真正的东西藏在里面。榫扣、暗槽、受力点，还有4件合并时的闭合结构。他们逼你签认错书，是因为双月。这些年，我除了做饭、缝衣服，给你攒学费，还能说什么？妈，那时候的您一定很喜欢双月。喜欢。那时候我总觉得，只要作品够好，总有一天会有人看见。后来呢？后来样稿丢了。怎么丢的？这是其中一份外观稿，你们不是说可以帮我送去更大的展会吗？林设计师放心，像你这么有才华的人，缺的只是一个机会。我那时候太天真了，以为别人夸你有才，就是看中你的才。这几道月线，还有暗槽的位置，这是我的双月。林小姐，请注意你的言辞，这是太岳早就立项的旧藏复原项目。不可能，这些细节是我一点点试出来的，我把样稿交给过你们。证据呢？我交出去的那份样稿呢？你们把它还给我。看清楚，这是燕恒鉴定中心出具的报告。你们偷了我的作品，还说我抄袭？他们偷了您的东西，再让鉴定机构证明您抄他们。我也这样说过，可没人信。为什么没人信？他们有公司，有展会资源，有鉴定报告，还有律师。我有什么？我只有几张草稿，还有一张谁都不愿意听我解释的嘴。昨天您说卡是真的，他们不信。20年前，您说作品是自己的，他们也不信。这份认错书到底是怎么来的？签了，太岳就不再追究。我没有抄袭，凭什么认错？你涉嫌抄袭商业作品，影响展会项目，还损害太岳名誉，真打起官司，赔偿足够让你一辈子翻不了身。那就打，我就算倾家荡产，也要把真相说清楚。沈令仪10岁，每天放学都在校门口等你。你们想干什么？继续闹，事情就不只是你的事儿。签了，你可以带女儿离开云城，她也能继续读书。你们保证不会破碰的。签字。
那时候你才10岁，妈不怕坐牢，不怕赔钱，也不怕被人骂。您怕他们伤害我？我怕他们把你也拖进去，怕你被人指着骂抄袭者的女儿，怕我毁了自己，还要连着你一起毁。妈，我知道，我真的知道。他们说只要签了，我就能带你离开云城。妈那时候真的没有办法。您不是认错，也不是退隐，您是被他们逼着吞下污名，赶出了云城。令仪，你现在知道了，就别再查了。为什么？他们手里有认错报告，还有当年的展会记录，你斗不过他们。当年您一个人，当然斗不过，但现在不是您一个人。你不懂他们有多可怕。他们为什么20年后还要拿这张认错书威胁我？为什么？因为他们知道这张纸经不起查，越假的东西越怕有人翻出来。燕恒鉴定中心，锦和古董行现在那些问题证书也有很多出自燕恒。20年前，也是燕恒给太岳出的鉴定报告。20年前，他帮太岳逼您认错；20年后，他又给锦和的问题老妪出证书。这绝不是巧合。可一份现在的假证书，怎么证明20年前的报告有问题？先拆掉燕恒现在的公信力，再查他和太岳之间的利益往来。只要证明他长期替太岳作假，当年的报告就能被重新质疑。可是那份认错书上有我的签名，妈，您不用再证明自己没有偷。这一次，是他们证明这张认错书是真的。你打算怎么查？他们有鉴定报告，我就先拆报告；他们有太岳档案室，我就查档案流转；他们有当年的证人，我就一个一个找。令仪，你会很累。您一个人扛了20年，我累一点算什么？说。沈总，燕恒鉴定中心的旧负责人查到了。谁？岳存安。20年前，双月鉴定报告的签字人很可能就是他。人在哪儿？城郊一家疗养院。还有一件事，燕恒近3年一直在收太岳关联公司的顾问费。他们到现在还绑在一起。周燕，准备全部资料。明白。明早去见岳存安。妈，令仪，你真要继续查？这一次我们不从认错书开始，我们从燕恒开始。燕恒，他们当年用一份鉴定报告把您打下去，那我就从这份报告的根上把它拆开。这么小的一个名字，却被他们用一份认错书压了20年。岳存安退休后住在城郊疗养院，家属不愿意让他接触旧行业的人。他知道我们要去？知道。他只回了4个字：旧事不谈。那就谈心事。用景和现在的问题证书逼他开口。他可以忘记20年前的双月，但燕恒现在还在出证书。
沈总，可以进了。我说过了，旧事不谈。月老，我今天不只谈旧事。你是谁？沈令仪。林静书的女儿。我不认识。您不认识我没关系。这份认错书，您认识吗？这是太岳的旧档，不该在你手里。所以您认识？我说了，旧事不谈。近半年，锦和古董行有27份老玉鉴定证书出自燕恒。燕恒现在不是我管。近3年，太岳关联公司给燕恒支付顾问费，您名下也收过专项咨询费。你查我？我查的是证书，证书签到您，我只能来见您。月老，20年前双月的鉴定报告是不是您签的？时间太久，记不清了。可您刚才只看一眼就认出了认错书。我母亲说，当年太岳就是拿着敬恒的报告，定性他抄袭，逼他签下这份认错书。行业里的很多事，不是一个鉴定师能决定的。所以那份报告不只是鉴定结果。年轻人，不要抓着一句话就往前冲。我不是年轻人，我是林静书的女儿，她被你们一句话压了20年。现在我来问一句真话，不算过分吧？当年的事儿很复杂，复杂到能把偷稿的人写成原作方，把原作者写成抄袭者。是谁让燕辉这么写的？太岳董事办。董事办的谁？当年他们送来一批资料，说双月的核心外观和太岳早期立项作品高度重合。样稿、时间记录、项目编号、展会申请资料、手续齐全，印章也齐全。那些资料是真的。您是鉴定负责人，别告诉我您看不出真假。看得出又怎么样？那是太岳在云城旧藏圈是什么地位，你应该查得到。燕恒靠谁吃饭，你也查得到。他们拿来的资料章齐、手续齐，我们能说什么？所以你们明知道有问题，还是签了？不是我一个人签的，那份报告改了3轮。太岳人在，展会的人也在，还有谁？月老，您不说，我替您问。沈怀苑，他当年也去了敬恒。是。沈总，继续录。他说了什么？他说林静薇情绪不稳定，还说他因为合作分成和太岳闹得很难看。还有呢？他说他手里的草稿来源不清，甚至可能是从太岳私下带走的。他是她丈夫，所以他的话才更容易被人信。他还做了什么？说。他带来了一箱资料。什么资料？林静书的一些手稿复印件，还有他和太岳接触的记录。他说那些东西可以证明林静薇早就看过太岳的方案。她自己的手稿竟然被她丈夫说成偷看太岳方案的证据。那箱资料后来去哪儿了？不知道。谁带走的？
太岳的人，具体是谁？我真的不记得了。您不是不记得，您是不敢说。沈小姐，我一把年纪了，有些事儿我不是不后悔。后悔有用吗？现在我如果站出来，太岳会把我以前签过的所有报告都翻出来。我儿子还在旧藏协会做顾问，我不能把他也拖下水。所以您就让他一个人被拖下水。月老，我今天不逼你马上作证，但我会继续查。锦河的假证书、严恒近年的顾问费，还有20年前双月报告的全部流程，我一个都不会放过。等我查到足够多的时候，您最好想清楚，是继续替他们守着一份假报告，还是替自己留一点最后的体面。沈小姐，当年的样稿箱有编号。什么编号？云城古玉盏。甲组7号箱。箱上贴过白色封条，封条上的字是林静书亲手写的。沈总，刚才那个护工有问题。查。我已经让人跟了。疗养院登记上他是临时陪护，不是岳存安的固定护工。太岳动作真快，看来他们一直盯着岳存安。岳存安提到了太岳董事办、沈怀教和样稿箱编号，现在还不能直接当证据，但查案方向已经有了。他越怕，越说明这些话是真的。接下来先查甲组7号箱，查云城古玉盏。甲组7号箱，白色封条，还有沈怀崴当年带去燕恒的那箱资料。沈总，如果继续往下查，沈怀元恐怕也会被牵进来。他不是沈先生，他是旧案相关人，按相关人查。他的签字、账户、通话，还有当年的项目往来都查，全部查。不是把他牵进来，他从一开始就在里面。登记表找到了。沈总，甲组7号箱转入太岳临时仓库那天，有一个临时单主人签过字。沈怀远，封存登记表，何言签字，再查他的账户、通话和所有项目往来。以什么身份查？旧案共犯。沈令仪已将沈怀元列为旧案共犯。